欲选历代禅师语录前及下，卷十六，欲秩序，达摩西来，不立文字，直指人心，以此慧根，续佛慧命。到这里，为正乃之非可测，见闻之觉，一点难容，才变聪明，丝毫无涉。但将一句无意味化，似银山铁壁看去，一时不了，月一岁，一岁不了，月一季，拼却今生来生，与之抵对，久之久之，一时参破，万有皆空，并此无意味化，意了不可得，树头果熟，阴风堕地，五花八裂，为利的一生，自然无着落处，而知有着落在，然此无意味化，本同兔角龟毛，其味真实。曰末后句，曰活句者，唯用以接引出击，千篇一律，正是敲门之瓦，意在门开。若持瓦不敲，唯向门前之绕，妈撒把玩，瓦不释手，甚至为人之瓦不良，为以之瓦至美，张其数志，为瓦交锋，瓦战弥生，去门越远，不曰狂徒，不可得也。今之宗门，每以藏头白，海头黑，愿主眉须堕落，多退果照之类，未知末后句，盖应先从解路推求，推到解路断绝处，则强为末后句，翻成虚套实法也。更有以父母为生前本来面目，万法归一，一归何处？念佛的是谁？等为死句，以东山水上行，庭前柏树子，哎呀哦，苏噜苏噜哩哩，等为活句，盖未有字义可循，则为死句；无字义可循，则曰活句也。如此会取，别末后句尚未释出句，而活句似竟成死句矣。水里月轮起容捞露，空中火炬安可推牌，果能化毒药未提壶，嚼金刚未相伴，脚跟着地，鼻孔撩天，自然知的祖师所言，无非末后句，无非活句，即至三藏十二分，亦无非末后句，无非活句，否则千七百则公案，尽是死句，亦无一末后句。古德云：有句无句，如藤以树，树到藤枯，好一堆烂柴。古人与魔老婆心切，明明道出，犹自不悟，不肯向藤树烂柴中直下承当，体取活句，只管向有句无句边分别出没，众生颠倒，实为可怜，
甚至各立门庭，回护祖父，或乃当场拜阙，即床同餐，挥超情绝见之态。阿公真情真见，用疗会医吃之甘露味，增会增吃，不知转的聚缘，变得积结，与无灵觉有何交涉？佛祖会命，岂其在思，况此因缘，本同龟毛兔角，如曰甚，则有言亦甚，无言亦甚，如曰父，则一场颤千家罗，颤千家罗，故父便百转不穷，越见其父，其的曰甚者活惧，父者死惧，甚者知末后惧，父者不知末后惧也。正二十余年来，与本分少的相应，于翻底时，颇阅金石禅侣伎俩，大抵不过如是，常于此作游戏三昧，微微堂堂者，折其头角，咬咬省省者，碎其枯科，出泥牛于海心，宰之片叶，咒玉灵于天上，控以丹丝，即便分池，欲者尽屈于巨下，方知于骨，正实不厚于人。然与所为本分相应者，何尝于此有丝毫交涉耶？为敏学人，身住大圆觉场，而不得正悟，魔外资凡，狂参异事，故选路从上古德专题向上之矣。堪视以其登船无尽，而凡皆以出击，即问答如流，激风蓄力者，并不入选，又恐未经举出，学人眼目不明，用事取其中不悟学者终止化成，有爱正知正见者，别路一致，以功随喜。盖古人寄于无梯行处，设资梯行，正集于无等次中，分其等次，譬如虚空，方则空方，圆则空圆，正以方还方，以圆还圆，而未分别。然而方空圆空等是虚空，非因分别而有同意也，是选也。譬如鼓瑟弹琴，敲金即石，丹青书汉，踊跃银花，无非游戏三昧，可作法喜禅悦，尚不得作阳业指提会语，至其中有数十则可入前集者，则以选月指月录等书之后，采教外别传禅宗正脉，其实前集四经课程，难于按次添入，因集编之后集卷内，事出偶然，遂成别例。阅此书者，玩千帆之名时，忽遇九华，散百湖之小机，兼逢七彩，发心参学，未妨引起疑情，
明眼宗徒，不必逐条指出。譬如曾游龙藏，自然道眼力分。若其生长闭门，且任目迷五色，缘识其缘起，似学人自责焉。雍正十一年癸丑八月望日，欲选历代禅师语录后集上，善会副大士梁武帝请讲《金刚经》，适才深坐，以尺挥按一下，便下坐。帝愕然，圣师曰：“陛下还会魔？”帝曰：“不会。”圣师曰：“大士讲精进。”大士一日披那顶冠洒履朝见，帝问是僧耶？是以手指冠。帝曰：“是道耶？”是以手指洒履。帝曰：“是俗耶？”是以手指那衣。偈曰：“空手把猪头，步行骑水牛。人在桥上过，桥流水不流。”